看你能不能干得过他，加油！我们先焊一面，很快就焊完了，我们再焊另外一面。来，我们看一下焊接效果。啊，表面光滑，焊疤错落有致啊！再翻过来看一下外角。我们再试一下焊接强度。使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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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再使劲，再使劲，再使劲，再使劲！哦，终于。